forest green came a sweet Colleen, and she smiled as she passed me by. 天挺啊，三罐汽油已经快见底了，还能炒一个菜。这搭配这乔治的爱，这面条别动了，真的别动了。一看这一带没有下雪啊，但是温度还是很低的，特别是这风一刮，这又是厨师又摄影师的。冰岛也是美食荒漠啊，连自己做饭都是清汤寡水，啥配料都没有。啊，超市里好像也就只有酱油。结果到前方去补给的时候，现在买一些酱油吧。光有了，饭有了，咖啡也有了，诗和远方也有了。啊，就是冻啊，这风吹的。没有蒜头的面是没有灵魂的。这气垫真舒服啊，真的很舒服，就躺在上面就悬空一样，而且左翻一下右翻一下，完全感受不到这是气垫啊。那老张当时跟我说，他说挑的店里最好的啊，直接问那个营业员，把你店里最好的店怎么样？所以说这睡得特别舒服。那昨天晚上是我第一次尝试在这个雪地上啊露营啊，虽然没有下雪，而且它这个好像是有保暖性质的。之前在国内的时候用过一个，那么走中亚的时候报废了。哎呀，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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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100度吗？丝滑吗？最后的倔强。手动搞起，水温80多度，还在红色区域，一切刚刚好。来，一切刚刚好。进天地，进冰河，干杯！丝滑，太阳已是高高挂。这边风景静悄悄，来穿上 Hello Kitty 的小拖鞋。此生我如履薄冰啊！哎呦我的妈呀！在河上看自己的影子，没变。然后再过去应该就是下面是河了。昨天晚上能听到轰隆轰隆的声音，所以还是能过去。12点了，然后这刚喝完咖啡，然后准备收拾。现在腰风又起来了，摇头啊！这一天天的。离开这冰河，继续前行。这些冬季冰岛。今天去一个特别有名的小城市霍芬，然后沿途会有不少峡湾啊，还有冰川啊，哎，往前走。Faith, love, can you win? I don't want it to go away again. Once, twice, give in. I don't want to feel cold, ache within. Did you think it was right
看不清楚这是到底是什么野生动物，是羚羊。不适合运动，所以我也不能太拼，在这儿慢慢骑吧。这症状好一点点啊，那个完全消失是不可能的。沿着这光滑的道路，让光照耀着我，照耀着大家。前行吧，路虽远，行则将至。腰风又起来了，我前面有一个峡湾，然后这个峡湾里边是瓦特纳冰川，风呢是从瓦特纳冰川吹出来的。现在前面这一半是泥土，现在走过去，越吹越猛烈了。越吹越猛烈了，两眼泪花呀！还有，今天重磅的，已经来到了这个大霍芬，很大的一个峡湾，风特别大啊！这边是瓦特纳冰川，跟着介绍一下这峡湾的景色。峡湾夏天是另外一番景色。狂风虐我千百遍，我待狂风离不变。吃饱喝足再干，往前后风了啊！又过了峡湾了，没想到是这样可以踩到后风，很早可以到了。摇头啊！我感觉我的膝盖已经不疼了啊！只要打通了任督二脉，感觉啥疼都不算疼了。加油站！生命的燃料，先加满啊 ！OK， OK， 每次都是330，还得插卡。几个意思啊？这还有余额，还有4300多。特别这个小镇啊，小镇不大，就几户人家。加油卡本身是不要钱的，然后就里面有5000克朗余额，
然后呢，其实到后分还有加人，但是有备无患吧。至少今天晚上我是觉得超市是关门的，这边关门特别早，7点就关门了，所以加好汽油比什么都重要。至少还可以做一些别的吃的。也是加油的，哎，但是里面有电。Hello, this help for niece? My niece in pack yesterday. This is when you have like, it's not for me, just for food when you have Oh like. yeah, okay. I'll have some medical for niece. We have only this, Ah. but I don't know if you stay here like, you stay Just here like this, yeah, tomorrow. just this one. Yeah, Okay. If you You say- said in supermarket? Thank you. not open now. It's open like till 10, Ah, so maybe tomorrow they help you. okay, got it. Thank you. Sorry. 润唇膏，这简单的便餐啊，就这要2000多。怎么还是粉色的呢？总算可以解决嘴巴裂的问题了啊！这一个润唇膏700，那总比没有好。摇头啊，自己亲自的。哎呀，这还有微波炉，挺好，挺香。这1000一对，长的，它切开了，好像是鸡肉，味道可以，主要是饿了，吃啥都香。欢迎来到霍芬营地。里面有人，应该是睡了。Can we open? Well, we're parked here, so Your guest? Oh, yeah, we're guests. okay. Yeah, no one else is here, so Nobody here? no. Okay. Park, I think we parked up now. I came in tonight. Yeah, yeah. All good, bro. Yeah, nice to meet you. Nice to meet you. Enjoy. Cheers. 这盲盒不给力，没水咋整？啊，还有洗手间啊，认真就是。丝滑，哎呦我的妈！这可以洗澡哎，不必了。哦，在这儿。没写，反正是随着可以洗澡，这充电，然后水洗澡，哎呀，有 WiFi 就完美了。目前为止 WiFi 连不上，知足吧，真是想啥来啥。大伙记住了吗？本来呢特别想在这室内做饭，但是看到一个标语。Please don't cook inside。你不要在这屋里做饭，这应该是看需要，就是可以在这吃，但是不能在这里面做，那就到外面去做吧。寒风之中点火呀！熬个粥，熬好了，晚上和早上一顿。这粥怎么吃的这么有高级感？为啥呀？这个冰岛老张张哥牛肉干，然后这是一包泡面，这是豪华酒店早餐的苹果，青苹果，解冻了，还硬邦邦的，还能吃吗？来，小茶喝起来。这粥怎么喝出来广式早茶的感觉？进丝滑。在这暖暖的空间里，又有暖气，还开着一瓶乔治的爱。啊，对，这是最近很多人应该都发现了，我这10个手指至少有6、7个手指
不能使上太大的力气。那这都出血了，还破皮呀、这个都动不了。哎，可以摇头啊。这是乔治，他送了3个罐头，然后这好像是鱼罐头啊。分2餐吃吧。吃完这一顿，明天可以大补给了。果然吃出了皮蛋瘦肉粥的感觉。还是动不了。这手指头摇头啊。是比利时的吗？真的不像啊，好像是冰岛本地的。对，来听思华，祝今天晚上有一个好的归宿。也不知道收不收的，明天看一下他们的英国的，来自英国2父子，那么简单聊了一下，思华。冰岛和冰爽的小麦子。